首伫清静的暗暝，请咱做伙起立来吟全首。做今天的报告。雷文兄弟姊妹啊，大家平安。哇，咱今仔日吼啊，这个天气啊，听讲会搁较暗吼，会较冷啊吼。哦啊啊，即阵安尼吼，咱安尼即阵也搁还好吼。咱真正吼，咱就是讲台湾啊头前的路站，也有足侪迄个坎坷的路。咱爱甲修好平吼，咱教会
伫遮礼拜，咱嘛有定定拄着困难，有当时啊，迄音响安尼怎啊无声？但是吼，咱迄兄弟姊妹真牛哦，咱啊继续安尼吼，甲唱落嘛真水哦，咱啊声音啊，所以咱人生吼啊，咱教会伫遮嘛拢咧克服吼咱头前拄着的困难呐吼，来感谢这当牧师的信心吼啊，所以咱今仔日台。啊，伫遐吼，啊有一个迄少年的吼，啊穿乌衫的吼，吼、哦、这个是啥呢？吼、哦，这个讲，这个姓郭，叫做郭天立啦，吼、哦，柯天立，郭天立，吼、哦，啊，迄小庆，好不？啊，阮囝啦，吼、哦，阮囝呢，吼，等下转伊啊，吼、哦、啊，好，啊，感谢，吼、哦，好，来，吼、哦，啊，咱阁有两位哦，吼、哦，来，咱迄个玉。地狱这安来讲啊，来咱北门教会，北门教会兄弟姊妹哦，咱欢迎您哦，欢迎，来，哎哦啊这个，嘿，你先遐边啊，来，福伯，啊，都无好啦，好啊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哎来，哦，感谢，嘿，唔免拍摄吼，哎。来，哦，张小姐吼，来欢迎你吼，嘿，因为吼，咱这伫遮吼，定定有兄弟姊妹来，啊，咱来较直接介绍啦，安尼咱久啊，咱就熟悉，吼，无吼，当时啊礼拜久啊，咱大家都拢无熟悉安尼吼，啊，等一下吼，咱这个会刷。了后，咱有这个点心，咱有这交陪的时间。啊，今仔日甲恁报告一个好消息吼，今仔唔知安那吼，啊是无应该准备的，伊嘛准备点心来啦，啊应该准备嘛准备来，啊所以吼有几啊款点心啦吼，啊等一下拢爱留落来，等只吼交陪吼，安尼，吼，啊刷了，报告就是第二点吼，咱关心大道。哦啊，这圣诞的节期当然吼、哦，咱会当笑脸吼，咱较感谢的人，也是讲咱需要咱关心的人，吼、哦，咱利用这段时间吼、哦，啊，咱用一个创意啊去甲因关心，吼、哦，啊，过来，吼、哦，咱嘛，伫这个中间，咱嘛为着什么来台岛呢？啊，为着吼、哦，咱台湾的百姓吼，迄个智慧吼、哦，来台岛啦，我、哦、台湾百姓唔通安尼分袂清是非吼。哦哦，安尼是真晦气。哦啊，最近咧新闻安尼吼曝光，啊有人拢安尼对中国安尼哦亲中的集团吼，哦啊是只个国民党安尼吼，哦啊伊是只，哦只一挂代志安尼吼，啊就搁伫只伫法院咧拉安尼吼，啊毋忘台湾的百姓有智慧吼，咱为着这来祈祷。哦啊，第三项就是为着吼世界各国吼，当有责任呐。吼，会当为着世界和平负起责任啦，啊，唔通安尼吼，拢暗护迄个，干那为着因的利益吼，暗护这个中国啦吼，安尼吼，啊，安尼无法度成做上帝国中之国吼，啊，这咱也为着这来祈祷吼，啊，第三点呢，吼，咱教会重要的兴事就是咱后礼拜圣诞主日吼，啊，咱国中牧师吼，伊会啊，甲咱做咧礼拜安尼吼。啊，过来就是十二月二七，吼、哦，咱二十啊，搁后壁迄个主日就是十二月二七，哦，咧举行诶牧师传承就任感恩礼拜，哦啊啊，咱地牧师吼，伊、哦、要做一个退休啊，这个感恩礼拜，啊，我要做一个就任，吼、哦，安尼，啊，会后哦，迄阵吼二七号，迄阵会后有泰鲁格总会，吼、哦，泰鲁格吼中会。啊，这个文兰教会青年吼、哦、有音乐的分享会，吼、哦、啊，这真好的一个机会，吼、哦、啊，欢迎咱拢来参与啊，吼、哦。啊，第四点，总中会的消息吼、哦，啊，中会伫伫明年正月十二，伫万家教会召开第一届的议会，
啊，后边遮有一个奉献的报告，哦，奉献的报告顶礼拜，哦，啊，礼拜奉献2000块，啊，月定奉献有人名，拢总有20000块，哦，啊，遮内容啊，伫内面，啊，咱安尼，哦，若有订单，啊，请甲遮个会计，哦，啊，是甲我，哦，来订签，啊，啊，咱搁刷接吼，暑工的分担。后礼拜啊，就是各种牧师吼啊，甲咱啊带领这个圣诞的主日的礼拜啊，苏威啊，巧用技术吼啊，这个啊读圣经啊，真地约姊妹吼啊，这个招待啊，地约姐加随亲兄啊，这个奉献美惠姐加皮卡姐点心的奉献，后礼拜是啊，洪志长老。哦啊，点心的准备是撇下这哦啊，这个吼、哦，可能这轮了，敢那有订单去啊，所以今仔日拢准备，大家拢准备来呢吼、哦、啊，所以吼、哦，真正等一下爱留落来哦吼，大家留落来到家哦，哎啊，刷到咱诶，搁有啥物要补充无？好、哦、来，啊，各种牧师啊，甲咱补充报告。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啊，咱十月二七吼、哦，这个活动啊，当然是牧师啊办理，讲暂停退休，我唔敢讲暂停啦吼、哦。啊，像当牧师真正搁咧做工的吼、哦，总是啊，这是咱的啊教会内面中会一个过程啦，一个仪式啦吼、哦，这个仪式总是要完成啦吼、哦。啊，当然咱挂牧师啊欢喜来到咱的中间啊，迄一日呢。咱礼拜刷有一个特别的节目啊，就是这个陀鲁阁哦，泰鲁阁总会啊，这是特别哦，牧师特别甲邀请吼、哦，就是讲泰鲁阁总会因为牧师会带啊，拢总16个青年来咱这个所在，咱这台湾的原住民吼，陀鲁阁是中间的一族啊，因的表演因的传统的音乐啊，甲因的这个鼓啊，甲舞蹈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迄一日咱是开放的啦吼。哦啊，另外迄一日呢，咱有邀请特色教会，咱的特色教会就是包括手语教会，啊，包括咱教会以及两间原住民的都市教会，这四间教会咱讲叫做这个啊特色教会，啊，这四间教会啊，人的组成拢是唔是真大间的教会，总是拢真有特色啦，哦，比如讲这个啊，伫三甲吼、哦，三甲啊，一间叫做。啊，延美吼，原美吼，这是阿美族吼，阿美族拢对台东华人来到台西来，诶，即个原住民的教会。另外呢，阿布伦族吼，都、就是白家哦，别家吼，因是布伦同时，当然因中间嘛有掺着其他无同款的族群啦吼。啊，另外都是手语教会，可能讲手语吼，手语过去咱拢好了吼，其实手语是一种的语言啦，啊，总是。政府无解列做，咱的就是讲共用的国家语言吼，这是真遗憾啦吼。应该讲手语这是一种的真自然的语言吼。啊，所以这四间教会，咱的联合献诗吼，联合献诗啊，你讲啊，两间用华语的，一间用台语的，一间用手语的，变哪联合献诗吼？当然，咱的家己想办法啦吼。OK， 这国务书台去处理吼，这国务书也处理吼。啊，另外迄一间吼，我有邀请迄个黄叶水老师，真久咱无看到啊吼。哦，伊可能一年来咱教会参加一遍礼拜尔，啊，人伊要说的时就讲啊，伊讲无事，我是无倒去礼拜迄落，我袂要紧啊，你吼嘛是咧做上帝工啦吼。啊，因为拢伫南部，吼，拢伫即个台南较济吼。啊，迄一日又甲我讲，伊等一定要来啦吼。伊讲啊，无事，你要退休啊，我一定爱去安尼吼。啊，所以伊迄只有原来来参加吼，啊，另外有其他的咱来甲邀请吼，啊，所以咱为着10月27，唔忙迄日的天气真好啦吼，互咱期待啦吼，啊，那准备歹嘛是爱办啦吼，咱当然已经惯习啊吼，咱就开始伫遮到今年已经第10档，明年28、21档啊吼，啊，我讲吼，啊，恁袂输咧漂流啦，咧旷野吼。你看遐咧漂流吼，有时拄到大雨水嘛是在闪吼，吼啊大雨来，咱就走遐面吼，啊总是真感谢主吼。无论咱就是讲这段过程，咱实在是对上帝、对神底深深感谢咱的主上帝吼。
啊，另外这个所在啊，一个跟咱报告就是讲，拄只呢有一位啊太平洋教会位小姐吼，啊魏慧玲啦吼，啊伊拄只先离开啊吼，啊伊有特别哦，爱讲因为因伫济南教会因有一个叫做读经班呐，啊读经班是台语读经班。哦，暗时七点到八点吼，啊，伊敢若有留奈伫即个所在吼，啊，我伫咧感觉讲读圣经即个代志，对咱尤其是拄加入教会遮兄弟姊妹，因为即摆拢用台语汉，即个叫啥？叫做中文汉语本啦吼，啊，所以咧读有时阵吼，读袂着点啦，吼，有时咧读敢若贴贴涂涂吼，像今仔日的书会吼，迄个家己囝无要紧咯，等下我甲指正吼。啊，读个滴滴吐吐哦，读啊靠，迄都毋是安尼读个，你还安尼读哦，哦啊，这台语吼，所以伊讲七点到八点，啊，你家己你若暗时呐，时间会拄好个人，会当去济南教会参加，吼、哦，对现场吼、哦，有人伫遐做位读，啊，你若参加了，你若讲啊，我无时间通去，会当带厝拍开你的手机啊，就会当听，会当参悟读个吼，啊，这是一个真好。会带厝人帮助咱读圣经啦吼，我都用华语读到吼，拄只邓牧师讲得真对啦吼，其实吼，咱咧讲叫做马都通吼，用台语要表达你家己的思考，足好表达的啦。啊，华语虽然是讲咱会晓讲，总是要表达有时阵吼，迄、那个嘴吼出来个袂认真咧吼，啊，这才是台语现代少年人应该是这部分爱来加强吼。啊，以上啊，做安尼补充报告。诶，这是咱做来唱回应的信息第395首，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，好，请咱做位起立来吟。好，吟诗了，咱请邓牧师为咱祝祷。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耶稣基督恩典，天父上帝听堂，以及圣神的感动，甲恁弟弟对即时起，直到永世代无煞。阿门。请坐。
Thank you.
台湾是，伊个台湾是中国式的。用到只系顶要六年。当然一个领得出来。我这边来。